接春节，全台最大型除夕夜特别节目，广邀超过30组巨星陪观众一起吃团圆饭。像是歌手吴克群，暌违6年再踏上节目舞台，他还砸了近100万元特别制作了水舞台。另外，香港天后梁咏琪也带来短发等经典歌曲，还有饶舌天团顽童担任压轴嘉宾，陪伴观众一起迎新春。歌手吴克群深情演唱，虏获观众的心。他暌违6年站上全台最大型除夕夜特别节目舞台，费尽心思，更砸了近100万元打造水舞台。就让我心碎，碎成一片一片，陪你走街上漫无的秩序。电话亭内缓缓注入水，畅心演出，让观众看了叹为观止，视觉效果震撼全场。而香港天后梁咏琪也要一起陪伴观众过年。我已剪断我的发，剪断了牵挂，这也抵不被爱的分岔。喜欢看你紧紧皱眉，朝我等下午归，你的表情其经典曲目串烧，让观众陷入回忆杀。除了抒情歌之外，嗨歌也不能少。一起 dance dance all night long， 带着镜像是哆啦 A 梦。难得合体的饶舌天团顽童搭上饶舌天王 MC 哈豆，现场气氛沸腾到最高点。全台最大型除夕夜特别节目，精彩片段最曝光，吸睛表演最现话题，节奏不倒。